根據權威機構官方統計及市場調查報告顯示，喺金融風暴席捲全球嘅時候，抗衰老市場正喺度悄然興起。2003年至2009年，抗衰老市場已經呈現激增趨勢，成為本世紀最閃亮、最耀眼嘅事業機會。2009年，抗衰老產品全球銷售額已經超過1000億美金，預計2015年將飆升到1760億美元。2015年，抗衰老產品市場僅喺亞太地區就將有82%嘅增長，美國76%，歐洲73%，日本72%。1760億美元嘅抗衰老市場份額，你嘅商機喺邊度？益嘉國際多年嚟堅持以 Myoni 系列產品為核心，打造全球抗衰老頂級品牌，並憑借該領域嘅巨大商機同無限潛力，打造最佳個人創業平台，幫助更多嘅人實現夢想，成就精彩人生。過去嘅3年，益嘉國際以簡單高效嘅商業模式，成功打造咗幾百位百萬富翁、幾十位千萬富翁，創造業界傳奇。你嘅夢想係乜嘢？幾多收入可以令你同家人過上想要嘅生活？10萬美金、100萬美金、1000萬美金，定係更多呢？而家等我哋一齊了解點樣通過益嘉事業實現財務自由，成就夢想人生。以下案例係經過成千上萬嘅益嘉事業夥伴成功印證過嘅。當你註冊成為益嘉會員，你可以通過消費同銷售益嘉嘅產品，開始呢一份事業。當你累積銷售產品達到2600 PV 嘅時候，你將成為白金級會員。接落嚟嘅時間，你推薦3個朋友累積消費同銷售益嘉產品達到2600 PV 嘅時候，佢哋亦將成為白金級會員。你可以獲得第一項獎金係直推獎金780美金，因為你嘅3位朋友對產品都好滿意，佢哋亦好似你一樣消費同銷售益嘉產品俾到身邊嘅朋友，從而開始呢份事業。呢個時候你可以獲得第2項獎金，組織銷售獎金2418美金。你再銷售，你嘅朋友再銷售，你朋友嘅朋友再銷售，累積銷售嘅越多，你嘅組織銷售獎越多。通過你嘅努力，你嘅組織銷售獎金可以達到每周3萬美元。你一年嘅組織銷售獎金可以達到156萬美金。呢個係一個成己成人嘅事業，付出越多，回報越多。因為佢哋嘅成功亦同你嘅支持有關。你嘅第3項獎金，領導獎金，就係6代以內所有夥伴組織銷售獎金嘅總和乘5%，而且唔封頂。你想獲得幾多領導獎金呢？當你喺6代之內培養咗100位組織銷售獎金達到每周3萬美金嘅夥伴，你一年嘅領導獎金等於780萬美金。當你培養咗200位夥伴呢？500位夥伴呢？1000位夥伴呢？呢個係成己成人嘅偉大事業。第4項，榮銜獎勵。當你嘅中組銷售業績累積到19500 PV， 你將晉升水晶，開始享受榮銜獎勵，獎勵培訓積分200分，累積到58500 PV， 晉升珍珠，獎勵培訓積分500分，累積到195,000 PV， 晉升藍寶石，獎勵旅遊積分2000分，累積到130萬 PV， 晉升紅寶石，獎勵現金15000美金，旅遊積分5000分，累積到390萬 PV， 晉升翡翠，獎勵現金5萬美金，旅遊積分1萬分，累積到780萬 PV， 晉升鑽石，
獎勵現金6萬美金，旅遊積分2萬分。第5項，全球分紅。當你晉升鑽石，並且你嘅組織中3條推薦線各產生1個鑽石，你將晉升為皇冠大使，成為公司股東，可享受全球總業績乘 0.5% 嘅皇冠分紅。當你晉升皇冠大使，並且你組織中3條推薦線各產生1位皇冠大使，你將晉升為雙皇冠大使。你喺享受皇冠分紅嘅同時，又可以享受雙皇冠分紅。你嘅第6項獎金係零售獎金，各級別榮銜享受嘅獎金比例如下：會員20%，水晶25%，珍珠30%，藍寶石35%，紅寶石40%，翡翠45%，鑽石50%。皇冠51%，雙皇冠52%。隨住你嘅組織不斷壯大，會有越嚟越多嘅夥伴喺度消費同銷售益家嘅產品。零售獎金高達銷售 PV 嘅52%，而且呢項可觀嘅收入唔封頂，可持續且有保障。益家獎金制度9大優勢： 1. 升級，無時間限制； 2. 直推獎金同組織銷售獎金，無需零售亦可獲得； 3. 零售獎金高達銷售 PV 嘅52%，且無強制零售； 4. 可享有第3組織嘅額外組織銷售獎金同多次封頂； 5. 領導獎採用緊縮制，並且不封頂，公司不保留未發放嘅獎金； 6. 一次付出，終生享受，無需保持業績，亦可保持級別榮銜，唔會降級； 7. 國際連線嘅獎金及系統； 8. 無需累計，業績不歸零； 9. 單條推薦線亦可享有獎金。喺從事益家事業嘅初級階段，直推獎金與組織銷售獎金，令你冇任何壓力嘅條件下，快速獲得收入。喺益家事業嘅中級階段，領導獎金同零售獎金可無限增加你嘅收入。喺益家事業嘅高級階段，你將成為益家國際嘅股東，享受全球業績分紅。從此你就擁有一份可以世襲且永續經營嘅事業。加入益家國際，只要你有夢想，即使你冇條件、冇經驗同方法，但係喺我哋幫助同支持下，你可以實現自己嘅夢想同人生價值，你可以改變命運同擁有幸福人生。